哈喽哈大姐，我来更新了。这2天肠胃不舒服，来2袋，促进一下噗噗大业。因为它有点太甜了，所以我就和咖啡放一起了。这个又苦又甜的味道好像中药啊，真的老难喝了。来口水润润。收拾一下，待会儿出去吃个午饭。我已经1个月没化妆了，感觉今天终于像个人样了。因为在减肥，所以就选择了吃烤肉。你们过年是不是都吃了好多好吃的呀？我这个年过的一点滋味都没有，吃什么我都是小心翼翼的，基本上就没吃过碳水，所以今天就点了一个小的榴莲披萨。哦，真的好好吃哦！我也不知道我脑子哪根筋搭错了，为什么我要选择在过年前开始减肥啊？我辛辛苦苦减了1个月，掉的15斤。然后一到过年的前2天，那个体重基本上就没有变化了，甚至还一天往上涨点，吓得我这几天都没有称体重，我也不知道我现在多少斤了。但是我真的特别的克制，像今天这个烤肉，平时双人餐我自己基本上就能吃个七七八八，今天这个双人餐我们2人吃的。反正过年这个时候就别指望着瘦了，能不胖就谢天谢地了。晚上买了牛肉鱼片和爆肚，准备来个小火锅啊！我这不得喝点儿，弄了2瓶泸州老窖特曲，这个瓶身红红火火的，可惜年好搭哦。本来吃火锅我不想蘸麻酱的，但是真的实在是忍不住，麻酱实在是太香了。今天火锅一个是最近特别火的贵州酸汤，一个是海底捞的番茄锅，都是酸酸香香的，各有各的滋味，好好吃啊！这好像是我这么多年以来第一次在过年期间吃火锅，好香好香好香香啊！因为好久没更新了，又吃到了这么好吃的火锅，所以我就剪个视频跟大家说一声新年快乐，希望大家新的一年里都能开开心心平平安安，暴富暴富。